Captain, you guys are the real heroes. 亲手炸死透明人后，修一却没有感到害怕，他只想回家换一套衣服。为了防止他跑路，比利派法兰奇跟着修一，他自己则留下处理透明人的尸体。虽然杀死了透明人，但他的尸体却没法焚烧，这样下去，他们迟早会被祖国人找到。想到这里，比利索性把它装入垃圾袋，塞进了特制的金属箱中。这是祖国人唯一无法透视的材料，虽然没法毁尸灭迹，但至少可以拖延一段时间。最后，比利用2颗手雷炸掉了满是血污的厨房，以此结束了清扫工作。回到家中的修一看到了女友的照片，他再次情绪失控，将所有和七人组有关的收藏全部摔了个粉碎。这些声响引起了父亲的注意，父亲想让修一坦诚交代，但修一却大声斥责父亲根本不了解自己。他抓起背包冲出了家门，门外的法兰奇自然听到了这些，他向修一讲述了自己的经历，并安慰了这个处事未深的小兄弟。另一边，金光被女高管马德琳约谈，先前他路见不平救下了一个被骚扰的女孩，这个过程被人录下发到了网上，使他的粉丝暴涨。为了趁热打铁，公司为他编排了感人的故事，而且还为他设计了新的战服。为了调查火车头，比利找到了老朋友母乳，想要重新组建黑袍纠察队。一番争论后，比利说服了对方，但母乳也有个条件，那就是绝对不能让法兰奇加入。Are you bringing Frenchie back? Because I can't work with that motherfucker. Frenchie, no, I ain't seen him in years. Hey, maybe you're the only bloke I can trust. Since when have you ever trusted anybody?为了接下来的调查，比利和母乳找了一辆破烂货车作为小队的行动基地。一切准备妥当后，修一和法兰奇也赶了过来。但两边刚一见面，母乳和法兰奇就打了起来，双方甚至动起了刀子。就在双方僵持不下时，母乳的老婆打来了电话。刚才还凶神恶煞的母乳，一转眼就变成了一个温柔的好丈夫。I love you too.在这之后，法兰奇和母乳暂时讲和，而这时他们的目标也出现了。透明人死前曾说出了火车头地下情人的名字，一个过气的4线英雄魔爪女。为了找出火车头的秘密，比利他们准备潜入屋内安装摄像头，但修一却表示，只要拿到对方的 IP 地址，就能直接黑入对方屋内的监控。凭借职业优势，修一和母乳伪装成音像店员工，正大光明地进入了魔爪女的房间。之后没过多久，摄像头的画面便传回了货车内。This kid is full of surprises. 顺利完成任务后，修一大摇大摆地走出了屋门，但没走2步，他就迎面撞上了前来看望女友的火车头。Haven't we met before? Maybe. I meet a ton of people. 另一边，透明人的失踪惹得祖国人心烦意乱，在他看来，攻击超级七人组就是在向他宣战。虽然在公众面前，他还是保持着以往的气派。Captain, you guys are the real heroes. 但在人们看不到的地方，他却肆意地宣泄着自己的愤怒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还请点个关注，我会持续更新。